这一道一道色香味十足，搭配年节装饰所包装的料理，看起来就令人食指大动。当然，除了美味，更要紧的是吃起来健康无负担。这群参加中华医大健康餐盒制作班的学员，在该校金牌教练和老师指导下，迎合过年气氛所端出的年菜料理，都可以增肌减脂，来展现学习成果，并有信心投入餐饮业。很感谢就是中华医师科大海劳工局合作，让我们参与这样子的课程，然后收获满满。我们这个课程呢，主要是教我们做一些有关增肌减脂的健康料理，对，符合现代人养生的一些概念。那所以我们的餐点呢，设计就是会低热量，然后低油脂，然后高营养为设计理念。学到一些知识之后，结训之后也是要往餐饮方面工作这样子。也谢谢学校这边让我们有机会可以学习到这么多的知识。金牌的厨师，还有我们的专业的技术老师都全部都用在这个教学的上面，让学员能够学以致用。然后我们也希望他们将所学的厨艺的部分应用在他们未来就业的一个市场。学员除了展现好手艺，在结训典礼也以韵律舞蹈来开场表演，强调养生，也运动健身就是课程的一环。会中包括劳工局长等许多贵宾都到场见证他们的学习成果，因为透过产官学的合作，让学员从完全没有经验到可以独当一面，达到结训及就业的目标。看到学员大家都带着非常高兴的心，终于今天结训了，他们会把这样的经过老师培育出来的职能带到我们台南的职场上，扮演职场达人来服务大家的部分。尤其这个班叫做健康餐盒，这样所以健康2个字对这个餐盒就有价值。在这种崇尚健康的这个时代里怎么样吃得健康，吃得没有负担，这真的是我们一门技术。那我们在这边谢谢各位支持我们中华医师科大，也祝福各位，学得这一技之长，以后出了社会都是我们华医的校友。经过360个小时的训练，每一位学员都自信满满，接受结业证书和各项荣誉的肯定，也祝福这群华医人在健身餐饮市场开创出一片天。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